因为你最爱的饮料是什么饮料 Laboratory， 非常棒 Laboratory， 学得很好。好，我们刚刚拍到一半，但是现在客人太多，所以先暂停一下。Austin，你好忙哦。Number 46。Okay, engine stop. Yo，what's up， 配对，我是刘佩 Pierre。今天的影片比较特别，因为我们现在在美国耶。今天我们会去我的好朋友 Elton 的珍珠奶茶店。如果你没有看过之前的影片，我们来到他的新店，去过很多次。然后他也是一个魔术师，去试一下他最近非常红的饮料——咳嗽药绿茶。不知道能不能够真的结合在一起，因为咳嗽药绿茶好奇怪，去试一下吧。好，我们现在进来到 The Laboratory， 然后今天要试它的咳嗽药奶茶咳嗽药绿茶。嗨，你们好，我是 Elton， 是 Laboratory 的老板。然后呢，你现在要帮我们做那个枇杷膏的枇杷膏绿茶，蜂蜜绿茶，但是我如果叫它咳嗽药绿茶 ，OK 吗？我不知道。简单的介绍一下，为什么你会有这个想法做这个咳嗽药绿茶呢？因为从小我都很爱这个咳嗽药的味道，所以就觉得可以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想要试一下 Elton 这个专门首先你要不要稍微介绍一下？可以啊，这个饮料是枇杷膏绿茶，小时候咳嗽的时候喝的那个枇杷膏做出来的，跟蜂蜜一起做一个绿茶，然后加了一点波霸在上面。我从来没有喝过，但是 Elton， 其实你这个是之前已经有想过，是对，吗？很久了，很久以前吗只是突然整个世界发现而已。这个最近很红，所以试一下。It's actually my first time， 这真的是我第一次。哦 ，nice， 好凉哦。珍珠呢，当然很 Q， 然后那个绿茶的味道其实是蛮重的，是可以喝出来那个绿茶的味道。它这里的饮料当然好好喝。我一开始以为会有很多枇杷膏的那个味道，但其实它是一点点而已。一点点，但是也很重，很多感觉。平常如果直接吃枇杷膏的话呢，会让你喉咙很凉快，这个会有一点点的凉快，而且是为了 more longevity。，Yeah， 你会推荐这个是冬天喝？冬天或者生病的时候，如果不想喝甜，但是这个是蜂蜜跟枇杷膏一起是可以喝的，口红会好，觉得舒服一点。对，其实这个不会很甜。然后呢，我主要就是你喝下去的时候会有绿茶的味道，然后到后面它会带那个枇杷膏的凉快，是吗？是的。Nice dude， Thank you。难怪这么红。只有一天比你红。但是你有上那个 like 马来西亚的新闻、新加坡、香港，因为其实有香港的配对也有寄过来这个。Yeah， 腾讯、微信 My 嘛。 favorite is Nextshark。在美国亚洲人在这个做生意的都是在 Nextshark 上做一个很好的。像这种让你突然间是爆红的，有没有觉得最近的生意也比较好呢？最近生意可能2-3倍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好，我们刚刚拍到一半，但是现在客人太多，所以先暂停一下。Elton， 你好忙哦。Number 46。好，不知不觉我已经喝了这么多，因为刚刚 Elton 客人太多了。Elton， 为什么你客人这么多？最近？因为这个饮料在网上真的红，真的很红，很感谢。我跟 Elton 认识了17吗17 ？Really？ 所以我跟 Elton 认识了17年，因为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然后我就大学都对一个学校。毕业之后我就去台湾。那他就留在这里。他开这个珍珠奶茶店也是因为去了台湾，然后去那边的茶叶厂嘛，还是想去台湾？因为我知道我想开珍珠奶茶店，所以一定要去台湾。对，当然，我们认识这么久，他一直说，刘佩什么时候要跟我一起拍一集，对不对？每次我回来，我都会说 ，Elton，
然后他说 Pierre, when are you gonna film an episode about me? And stuff like Yeah, that. when you're filming. 然后每次我去他店，他会说哦好。嗨，配对 and stuff like that。然后可能像丹佛的婚礼，所以他一直想要秀给你们给配对看。我其实原本是已经想要跟你拍一集了，他就刚好这个很红，就不管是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香港、美国、大陆、台湾还有吗？台湾还不知道，但是台湾还不确定，但是希望我们这里，对对对，没有对，靠配对。所以现在目前只要是有华人的市场都蛮红的。刚好这个时间我回家，然后想要跟大家一起拍，然后他刚好这个红了，就想说哦，那可以专门来找他拍一集。我们华裔的现在越来越好，在美国的生活都很好。我们从 Crazy Rich Asians 这个电影，从我朋友 Shin Lim 赢了 America's Got Talent，然后现在什么亚洲的东西都好像开始在美国很有名气。在亚洲的朋友们不太了解我们华人在美国的情况。那从小到大，我们都没有看过一个在电影、电视啊像我们的这个样子。然后最近今年哦，对，第一部电影，对，第一部25年前，对，有个 Joy Luck Club， 有，所以最近就是比较多华人跟亚洲的文化融入在美国这里。所以你这家店最近也是因为这个，然后因为有这么多华人、这么多亚洲人，就会变成很好。而且呢，你知道吗？以前 Elton 的國語沒有那麼好。哦，對，我Elton 以前的普通話真的很不好，係因為你之前係淨係識講廣東話。我之前係廣東話，可能係廣東話。其實呢度係有香港同埋馬來西亞啲人，哦好啊，同埋新加坡，同埋大陸都有，澳洲呢啲國家都有 Europe。Hi, welcome. No， 好，又忙了，等一下，大家你看谁来了？嗨，刘威，你最爱的饮料是什么饮料 Robobatori. 非常棒 Robobatori. 学得很好。 Yeah. 叫不然这个 Thanks man. What's happening? 哦 Elton 剛好我媽爬進來。 Yeah, hi，安子好，安子好 ，Hello。你好，你好。你有冇試過？我琴日飲過咯，但係真但係係幾好飲。但係你覺得佢話我真係幾幾好飲。好飲。 ？OK，good，等於我 happy。你看美国的配对 ，LA 的配对，如果你们想要来找我的话呢，我今天晚上、下午都会在 Robobatori， 地址在这里，可以点这个。今晚见。这是什么饮料？抹茶拿鐵。你确定你是最好的老板吗？不是我寫的，哦，这个是你的借口，对不对？他寫的。哦，骗人，一定是你自己写的。沒有，是他寫的。这个不是我写的，是我写的。不是啦。好，我们今天待了一整天，其实刚刚有蛮多配对来 LA 这里的 Robobatori， 我是很惊讶，因为 Elton 以为会有20多个人，我以为最多有5个人，但结果最后有6个人，6个配对，耶、比較對。 No， 我觉得我比较接近吧。你刚刚做魔术，你要不要再做几个给配对看？可以啊，準備了嗎？好，准备好了。謝謝大家。 OK，大家喜欢吗？大家喜欢吗？如果喜欢的话呢，记得要关注一下 Elton。Elton 要不要跟大家说你在哪里可以找到你？可以在 Robobatori Instagram 或者 Elton， 只是 Elton 而已的 Instagram。在 IG 吗 IG 对。 IG 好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，也想要试一下它的咳嗽药蜂蜜绿茶吧，枇杷膏蜂蜜绿茶。记得你在 LA 可以来试一下。大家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，现在喜欢更喜欢就分享订阅，有可能会看到最新的影片。你最棒。 Nice，记得按铃铛。我给大家看一下
做魔术的一个幕后花絮，可以吗 I guess so. Look at all this.